政治大学国际关系研究中心办理2019两岸乡村论坛，看准三支区浮沉社区的多亮点，还有社区成员不分老幼向心力强，五号当天就特别带着学者来取经。而对岸的学者分享时就表示，大陆的乡村地广物博，不过社区营造开始的比较慢，所以这次特地来向浮沉社区学习。政治大学举办2019年两岸乡村论坛，今天有一群来自大陆的学者与社区理事长来到三芝的浮沉社区。在浮沉社区理事长的介绍之下，带着学者们认识浮沉社区，还透过中国信托台湾梦计划，看见社区中的学童陪伴与老幼共融，还有社区营造百年的 Sesakula 与银发族开心农场的成果亮点。因为这里是社区交流啊，那刚好今天他要大陆也到这边来参观，那来参观第一个，那我们是鹅少台湾梦这个鹅少来这个地方，他对我们这个社区能够带动一关那种，弱势的这个团体呢，鹅少这个地方呢很感兴趣，再来我们整个社区营造呢，他们也会非常感兴趣呢，但是我希望呢能够带动三芝的观光产业呢。那朝这个方面一直努力在做呢。那现在的从我们得到金卓一奖，那台湾不管是台湾来、大陆来、外国都陆续都会到三芝来参访。也希望呢，以后呢，所有的社区呢能够到三芝来参访。三芝呢是一个不错的地方。这个是因为真的这个社区是最好的社区，我们当然要来参访。而且我觉得基本上来说，大家付出心力怎么样付出来的，这社区里面它的一个整个的发展过程都是我们大家可以学习的。其实这是我觉得台湾最美的一面啊，人怎么样去努力出来，这个是我觉得是最扎实的一部分。政治大学国际关系研究中心办理的两岸乡村论坛，看准三芝区浮沉社区的多亮点与社区成员不分老幼向心力凝聚的潜力，特别带着学者来取经，看见街道巷弄一个转弯就是百年历史打造的社区营造景观亮点，学者们也纷纷拿起手机拍照纪念。我们这次来主要是过来学习，我们相比来说，我们那个空间还是比这里要大一点，但是我们有很多东西不知道如何抓这个抓从哪一个起点来做这个社区的整体的规划整体的营造，让我们的社区的居民生活得更美好。我们能够感受到台湾社区营造的一个成果，每个居民每个民众脸上都洋溢着幸福的笑容。我们希望能够把台湾社区营造的这些魂带到大陆去，为我们大陆的社区营造做一些好的一些影响和指点。还有学者们也分享，大陆的乡村地广物博，不过社区的营造倒是开始的比较慢，而三芝浮沉社区透过成员们的生活习性打造专属于成员的文化与建设，借此让居民对于社区有所认同，进而为社区付出服务，也让社区的动能生生不息。记者廖平涵三芝采访报道。